月啊，12000。我们是做探探自媒体的，可以去你家看看吗？那可以借我一把伞吗？我可以借你半把。你家在哪儿啊？在前面，快到了，自己看就好了。这栋吗？嗯，哇，爬满了那个藤蔓，是的。好漂亮啊！欢迎来我家。哇，这是我目前看过的家里面绿色最多的一个家，就像住在森林里面了。我的这个房子有多大呀？有360平左右。那你是一个人住吗？我是跟室友一起住，房租是12000一个月，算下来差不多是3、4千左右。 3、4千就能住别墅了。那你搬进来之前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挺破的，这已经2年没有人住了，然后外面都是荒草。你不害怕？这还好有室友一起，我还带我家人看了，我妈说什么你要花钱装修你租的房子，就骂我，让我去买房。有没有一种可能性，我们其实可以花类似的价格去过更好的生活？醍醐灌顶。这是我们的主客厅，平常我们基本上休息就在这一块。 然后这一面可以看出去，全部都是窗景。那早上的时候，阳光是不是可以直接洒在这个沙发上，就能听见鸟叫声？完全可以。就是有些人会觉得很吵，但我觉得很享受。下雨天也很有氛围。平时会在这里做些什么？我有一个小伙伴会弹吉他，然后我们就在旁边，会做自己的事情，或者是一起聊天什么的。 哎，那你们是怎么就那么志同道合搬离市区？因为就是不想要过牛马的生活啊，不想上班啊。因为我们这套房子要2000多万买的，等我60岁，我也不一定能实现住别墅的这种生活。这思路打开。这块是我们休闲区。那这个地方如果在这里吃个早餐，看着外面的阳光洒在树叶上，因为会很舒服。对啊，他们都让我搬出去的。哦，已经盯上你的房子了。对，我们把这堵墙给砸掉了，这样子餐厅客厅就会比较连通，看过去也会比较大。我们可以去开个厨，然后我种了很多绣球花，这里哇，太舒服了！你看现在在下雨，那个雨声打在这个树上，那种淅淅沥沥的这种声音，真的很治愈。感觉你这个是生活，而我是在活着。还活着已经很棒了。我是不建议突然裸辞的，就是你没有收入，然后你也不知道去干什么。但我就很快找到自己想做的事情。这么大的一个洗衣房，我们是多功能房，然后这一排还有我们的衣架。 3个人的这个衣服应该蛮多的，那洗衣机洗得过来吗？在这里我选了一个10几公斤的洗衣机，因为我们比较懒嘛，所以我们就想要一台机器搞定所有衣物的洗晒、护理这些步骤，尤其是护理啊，像除皱、除味、除毛、除菌，它都能满足。这个就是石头家的洗烘套装，它还蛮高科技的。你好，石头。这个价位啊，真的很难遇到国际羊毛局洗烘双绿标认证过的，也还蛮安静的。我们几个对声音都挺敏感的。这款的颜值也很高。 带你去我们的2楼看看吧，在这边。哇，你们这个格子窗也太好看了吧！是一种藤蔓植物，阳光照过来的时候，那个叶子就是很斑驳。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榻榻米卧室。哇，我好喜欢这个。这个长满了，也是藤蔓。这个窗户是能打开的，室内和自然连在一起。对，每天都可以感受自然的感觉。哇，我太喜欢这个角落了。我这边就是一副窗子。你平时会在这里做什么？我在这里午睡。我们现在不说话，我们就可以听到雨声。哇，这就是我一直想要的阳台阁楼房。对，是的。外面是一棵枫树，然后秋天的时候叶子会变红。哇，然后好漂亮。我们就天气好，我会搬一把椅子在这里，3伏天晒背。你就只是这样坐着就可以晒背了。躺这里放个瑜伽垫。我大3开始就实习，然后刚毕业就收入就过完了，也会做很多副业，尝试做很多事情。上班有好多年了，然后我也有150万的存款。我的预计我今年也会有200万的存款。你是怎么存钱的？多赚钱少花钱。小时候可能没有得到过的想要的东西，靠自己努力去实现。尊重自己内心的喜好，在城市和乡村之间，我选择了乡村；在上班和不上班之间，选择在家上班。就在